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新闻，我是徐曼珍。台北市政府宣布，2月28日起 ，U-Bike 前30分钟免费，鼓励民众多加利用。市府也将现有的16000多辆增加至27000多辆，扩大 U-Bike 使用者版图。2024年2月18号起，北市减碳绿运输 ，U-Bike 前30分钟免费，运动休闲，保健康，通勤通学，都美通，欢迎多加利用。为了让台北成为安全之都、运动之都及未来之都，并落实2030北市减碳40%及绿运输使用率70%的目标，台北市政府2月28号起实施 U-Bike 前30分钟免费，且同步扩增车辆规模。也谢谢我们局处同仁以及很多市民朋友给我们的反馈。我们在过去这段时间也做了很详尽的研究跟规划，相关的配套。也透过大数据的分析，以及调度站点的统计啦，持续的监测，所以选在明天正式上路。我想最重要的一个目的是希望让台北市持续朝向近零碳排的目标前进，达到减碳永续的共同目标。其实我想台北市，我们身为首善之都，我们的施政愿景。永续共荣，希望首都永续这2个字放在最前面，表示这是我们施政的重中之重。所以今天 U-Bike 前3路免费，不只是在交通运输、在居住、在废弃物处理等等各个面向，我们全面动起来。而交通是跟市民朋友息息相关。U-Bike 在台北市，我们有1338个站点，是布建数全国最高，也是密度最高的城市，所以我们应该借由这样的优势，鼓励市民朋友来使用绿运输，使用 U-Bike 成为他运具的项目最优先的选项。另一方面，其实我们在推动这样的政策，我们也做了相关的配套。我们不只是增加车辆，我们扩大我们的规模。我们也预计在接下来的3年会投入12000辆，今年就会有6000辆。那我们会逐月的来增加，同时我们也是随时在监控每一个站点它的租借次数、建车率以及调度站的建车率。我们会即刻的做紧急的应变，我们有成立紧急应变群组。另一方面，我们也对于每一个站点无车无站的情况有监控仪表板。随时掌握情形。另外，我们也增加了调度人员以及调度车辆。我们希望能够在政策上路之后，而面对各项的可能发生的困难，我们即刻的来解决，满足市民的需求。其实我们很重要是希望达成我们阶段性近零碳排的目标，2030减碳40%，也希望我们的绿运输使用率达到70%。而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里程碑，所以我们也很希望市民朋友跟我们一起努力。另一方面，我们也推出了减碳存折，所以未来使用 U-Bike 也可以累积到我们的减碳存折当中。我们接下来都会有各项的方案，来鼓励大家尽量的使用 U-Bike， 搭乘捷运，使用公车，使用绿运输，来成为大家交通的运具。那最后，我要再一次的谢谢我们维丹、我们市府所有的同仁，以及在推动这项政策付出的伙伴，能够让这项政策明天正式上路。实施30分钟免费以后，我们预估整体的租借次数会增加15%。那因为我们之前大概除了定期票跟转乘优惠以外，大概有50%的人现在已经享有30分钟免费了。那我们现在实施30分钟免费，会在原本50%的人他要付费的人，他现在也不用付费。那我们预估1年大概新增2700万人次的租借次数是不用再付费的。那大概可以增加
整体可以增加15%的租借次数，那大概可以减碳7000吨，然后可以减少18座大安森林公园的碳排。未来我们搭配我们的扩增计划，我们除了车辆会增加12000辆以外，到2017年会增加12000辆以外，那我们的站点也会从我们现在的1338站呢增加到2000站，在115年预计增加到2000站。提醒民众，公车、捷运双向转乘 U-Bike 就不再重复提供优惠，原同站还车再续借，需从原本等待5分钟延长为10分钟，避免占用其他民众使用权益。记者温俊台北报道。去年高雄市 U-Bike 2.0 使用人次超过1500万，比前年大幅成长了35%，等同于2.6座高雄都会公园的减碳量。新导入的 U-Bike 2.0 E 电动辅助自行车也大受欢迎，平均每日周转率高达9次。走在高雄的大街小巷，随时都能看到骑乘黄色微笑单车的民众经过。U-Bike 2.0 在高雄从2020年启用至今，不但总共突破了4300万人次使用，去年一整年就多达共1549万人次，比前年成长了多达35.5%，使用率直线上升。那最主要是我们在去年，应该在前年，我们就增加了500辆的电辅车。那另外呢，我们也增加了把整个车辆数达到1万辆哦。那到现在呢，我们的整个站等于说站位数有1306站，所以我们是把站位数增加，然后呢车辆数也做增加。由于 U-Bike 2.0 有着灵活设站的优势，高雄市交通局推出的扩充计划，目前已经设置1306站，提供市民更便利、更密集的服务。预计2026年前将达到1500处公共自行车租赁站，配合 T-Pass 月票，让 U-Bike 的使用更加活跃。那还有一个很大的利器就是我们的 T-Pass 月票。那我们的 T-Pass 月票呢，也提供了前30分钟免费的无限制使用，不管是你用 U-Bike 2.0 或者是使用2.01的电辅车，都可以享受前30分钟的免费。配合通勤月票，可享前30分钟免费，再加上新导入的 U-Bike 2.01 电动辅助自行车大受欢迎。而为了方便民众使用，只要打开 App 就能轻松搜寻，让现在每日的周转率高达9次，已经是全国最高。有红色有一个闪电，就表示这一个站上有电辅车，所以你点下去就可以看到它可借有9辆，有闪电的有1辆，就是表示这边有1台电辅车。那电量你也看得到，这边有电量。使用率大幅提升，不但增加了使用者的便利性，换算下来，去年一整年就减少了2430吨二氧化碳的排放，相当于2.6座高雄都会公园的减碳量。使用量超过1500万人次的使用，大约相当于减碳的2500多公吨，那这是一个相当大的一个减碳量，那我们也会持续来推广。而根据统计，高雄市最热门的租借站前3名，分别为高铁左营站、捷运凹子底站4号出口、捷运后驿站2号出口，各站平均每月运量均超过1万人次。结合捷运轻轨转乘，相信未来能让高雄市的交通更加多元方便。记者王仲凯、庄淑婷高雄报道。台湾灯会在台南，市府文化局在安平运河边打造和光网式灯区，将艺术结合科技，展出实践作品，增加互动性。运河是台南城市重要的文史象征，迎接睽违16年的台湾灯会，这里也是安平灯区的和光网式展区。由5组科技艺术团队从安义桥到望月桥展出实践作品。中间呢，其实不但有灯光的展演，然后也有动力的装置，也有很诗意的一些雕塑作品，所以它其实是一个结合震撼力，也有结合诗意浪漫的一个灯区。主要策展团队是黑川互动媒体艺术。以运河作画布规划灯光秀展演，艺术家大部分也都是台南新艺奖得主。不管是创作互动装置，向来往的游客打招呼，或是把风和船转化成波光，
都让人感受到不同的创作能量。灯会的概念，它当然会比较偏向于节庆庆典式的一个感受。那这一次和光往事展区，它比较有趣的是，它透过科技艺术结合了灯的展示，所以当科技艺术的作品介入灯区的时候呢，它就会有一个很挑战性的一个事件发生。灯区透过艺术与科技的运用，代表运河带来文化创新与交融，开启不同世代对传统节庆的诠释。大家可以相约来体验科技艺术家所带来的未来震撼。记者杨胜怀台南采访报道。根据观察，在非假日期间，基隆大眼线出现了许多观光客，可以说是基隆近期爆红的新景点，非常适合市区半日游。只要天气稳定，站在基隆塔可以轻松观赏到基隆山海港的壮阔美景。从画面上可以看到，许多游客不断涌进基隆塔平台，大家对于这个新景点都留下深刻的印象，纷纷拍照打卡。他们大佛禅寺那边下车走过来啊，这样也可以，这样可以啊，我都这样走啊，因为这样我不用排不用排下面的那个排队。我假日我都从车停那边然后走路走到这里来。游客2种方式，如果你坐车来的，坐车来就从那个信二停车场，从那边市区走到信二防空洞，然后再走到这里来，好坐塔上来。如果是开车，其实是可以停在信二以外，可以先开到那个大佛禅寺，那边可以停车场，可以停完车之后走路走到基隆塔，再下电梯，然后再走到市区，然后绕之后再从步道走上来。哇，这样刚好有一个 cycle， 2个小时，差不多可以，非常舒服，而且可以走到港边。对，它整个动线就都可以走进来。去看一下东23嘛？不是，就是对，就是东山东市花园了。对，没错。基隆长荣桂冠酒店资深副理崔清华也表示，从基隆塔开放参观之后，旅客询问度非常的高，也带动沿线的观光消费。第一季询问度最高，基隆塔其实从饭店走过去大概3分钟，慢点5分钟就到了。那非常好玩的是，它是做成一个像桥式起重机的模样。那其实跟基隆的以前我们在那个货柜运输的方面有很大的一个连结。那它只要上去基隆塔，大概我那时候有计算过，1分钟内就可以到达它的顶端。在那个平台上伸出去看，第一个就先看到饭店这个是好，也可能是我们要比较注意的地方。对饭店来说，第一个被注意，它就会有必须要肩负的重任，比如说外观的美丽、清洁度，甚至它的一个洁净跟亮度，都是我们要注重的点。好，这个就是我们目前在努力当中的。那再来就是像信二路防空洞，这个在选前甚至最近大家讲说飞机啦、卫星啊，还是飞弹啊当中，防空洞被询问度就非常高。基隆是一个防空洞的那个密集度最高的城市，所以大家呢就想说，防空洞这么神秘，可以进去参观参访，甚至未来它可能有其他的规划，那其实都非常棒。大家就去住在饭店的时候，在基隆就近都能走到，这个大约快10分钟的路程。那我们在讲，在市区还有一个就是阳明海洋文化艺术馆，其实它就是以一个船员或是以一个货柜，怎么样运输到你的每天生活当中，跟你的生活的连结度来做介绍，甚至可以让小朋友去化身成为一个小小的海运人员。我觉得这个也是非常有趣。然后再来就是像海科馆，它大概就15分钟的路程，它让我们就是民众啊，它跟基隆这个海洋城市，它可能透过像鱼类或是船舶，它会有很多的一些介绍跟连结。这些相关的特展其实每一季都有更新，这个是我觉得最热门被询问的景点，大家都可以来基隆这边就是参访。基隆拥有独特的山海港景色和特色美食，悠久的400年人文历史风华，这些对于游客都可以开拓新的视野与体验享受。尤其在基隆港邮轮爆发年，将有更多的外地游客来基隆，相信更多的主题套装行程或半日游，可以让游客有更多机会来认识基隆的魅力。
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新北市彰和国中近期与庄敬国际学校合作，在校内的微型美术馆展出各类科的学习成果，帮助同学扩展视野，找出适合的出路。彰和国中为了让孩子们在职涯探索上能够有更充分的资讯与了解，特别利用校内的微型美术馆场地，展示出庄敬高职多个类科的职能资讯以及学习成果。同时，表演及音乐类科的同学更在现场进行舞蹈表演与音乐吹奏，还有餐饮类的同学们进行精彩的花式调酒。展品呢，能呈现一个很美好的呈现，而且呢，在整个就是技职体系的呈现呢，也呈现一个很好的成果给大家看。那我们国中生呢，因为他们国三会考之后即将要，就是依自己的志愿去填写，要念高中或高职。那今天这一次的展览呢，可以带给对职业体系学生有兴趣的这些学生呢，就是他们可以了解说，现在高职有哪些科系，他们特色是什么，对他们将来就是的兴趣的选填，或者是将来想要选择的工作呢，都很有帮助。所以非常感谢这一次的庄敬高职能来本校进行一个展演的活动。庄敬高职校长林淑贵表示，学校有非常多艺术类相关的学群，本次来到彰和国中微型美术馆展出，希望可以将美感教育带给彰和国中的同学们。现场总共有5个学群的作品展出，可说是相当多元。那我们学校呢有非常多的艺术群科，那这些艺术群科呢也都可以给学生们有不同的一个美的饗宴跟学习。那在这个部分里面呢，我们也透过这些部分，然后电影电视科，然后表演艺术科、资讯科，然后餐饮科，那在各个的科的面向里面呢，都能够让那个艺术的那个还有美感的一个教育都能够深入在这个里面。那除了这个以外那当然我们也有那个我们的微型美术馆的一个实体的展演还有实体的一个展示。那这个展示呢，也能够让学生们在学生的学习当中呢，能够随时的到各个场域里面尤其是到美术馆里面去感受一下那个在透过那个职业群科里面的发展，然后能够让学生们去感受到我们怎么样去学习，在专业当中去创造出美感的一个学习跟训练。再过不久就将进行国中教育会考，同学们也即将面临职涯发展的重要抉择。希望透过这次的展览，帮助同学们了解到更多的资讯，充分探索自己的专长，找到最适合自己的职涯进路。记者李根基新闻采访报道。近期全台各地发生多起行人被撞的意外事故，且原因多为违规交通。为了守护行人的安全，桃园市政府警察局从3月1日起展开为期10天的交通大执法。近期全台各地发生多起行人被撞的意外事故，其中多以交通违规导致的意外居多。根据警方统计，去年一整年为礼让行人的取缔件数超过13700多件，比起前年的2845件高出上万。为了落实人本交通，守护行人的通行安全，桃园市政府警察局从3月1号起到10号展开为期10天的交通大执法。近日，全台各地发生多起行人遭撞意外，令人非常遗憾。经分析，交通违规为交通事故的重要噪音。为了减少民众酒后驾车、闯红灯、超速、不停让行人及5号入口未依标志标线号志、停车再开等重大不安全驾驶行为，桃园市政府警察局自113年3月1日至10日为期10天，各分局于辖内依照市的立点展开交通大执法勤务。桃园警方统计，为让行人取缔工作已列为持续性重点勤务。统计112年1月至113年1月，为让行人取缔13772件，较前年110年同期取缔2845件，增加10927件，成长384%。桃园市交通警察大队从3月1号到3月3号已经取缔137件不礼让行人，同时也提醒民众，汽机车通行如果没有礼让行人，可处最高6000元罚锾。要是因为未礼让行人而发生受伤甚至死亡事故，不仅有最高36000元的罚锾，还得吊扣驾照1年。本113年3月1日至3日，自取缔未礼让行人137件。依照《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第44条规定，汽车驾驶人驾驶汽车行进行人穿越道或其他依法可供行人穿越之交叉路口，有行人穿越时不暂停让行人先行通过者，处新台币1200元以上6000元以下罚锾；因而肇事致人受伤或死亡者，
处新台币7200元以上36000元以下罚款；致人受伤者吊扣驾驶执照1年；致人重伤或死亡者吊销其驾驶执照。警方将持续检讨交通执法策略，并滚动式调整勤务，针对各项重点路段强化执法量能，并且再次强调，各项交通执法目的在于防治交通事故发生，是要保障民众行的安全。警方呼吁将持续检讨交通执法策略，并滚动式调整勤务作为，针对各重要路口时段强化执法能量。警方再次强调，各项交通执法的目的在于防治交通事故的发生，首重成效而非绩效，以保障民众行的安全。另外，有鉴于酒驾再犯多为酒精成瘾高风险族群，为了有效防治酒驾行为，交通部也公告修正酒驾防治教育及酒瘾治疗实施管理办法。3月1号起，曾酒驾遭吊销驾照2次以上，就要接受酒瘾评估，并且完成治疗。记者赖伟一统一报道。高雄阳明国小校门口前过去是没有人行道的，经过在地争取，交通局增设了标线型人行道，重新打造一条安全的通学路。阳明国小的校门口前划设了专门给路人行走的专用道，让学童上下学时有个安全的步行环境。小孩子包括行人，他在我们标线型人行道设立之后，确实也增加他们的安全。那对道路上它的整个道路的宽广度，包括视觉的明辨度是提高很多。但其实，在设置之前，小朋友都得自己找路钻，校门口也都是补习班，一到了上放学时间，就得担心小朋友的安全。现在有了人行道标线，家长也表示真的安心了许多。对啊，那小孩子都人车拥挤啊，然后小孩子要过马路真的是非常危险。这样子划线之后呢，小孩子在上学，这个步道就变成井然有序，小孩子会遵循了这个路线，然后走这个步道进来学校。近期呢，已经完成了在阳明国小它前面就是义德街的西侧那衔接义华路还有大丰2路大概350公尺这样的一个长度呢，我们设置了标线型的人行道这样的一个空间呢，来让行人来做行走。人本交通广设行人专用道，也常面临到停车空间的缩减。在地与市府共同会勘后，决定留有停车带，让行人有安全的行走空间，同时也不影响周边店家的停车问题。因为我们当时候店家是比较烦恼他们的客人在进出可能会有不便，那所以我们当时候跟交通局做现场的一个会勘，在做提议的时候，我们就增加了这个停车带，做这样的标线型人行道，并没有影响到在地这样的一个停车需求，所以我们在标线型人行道的外缘呢，我们另外的设置了停车的空间，所以我们并没有减少停车的供给，让人的步行和停车的供需呢，都能够在一致性的在我们的道路上呢，能够来做处理。但是难免有投机的人将没有划线的停车带霸占使用，里长也尽快与交通局回报，画上可以临停的黄线，保留当初的便民美意，也避免遭人滥用。那停车带因为当时候在设立，我们可能是忽略掉有些可能比较稍微投机的民众把它当成那个停车位长期占有，所以后来我们再请交通局再来增加一条黄色临停线，让它可以临时暂停。那也可以成为家长在接送小孩上下课的同时，作为候车区。近年行人路权备受重视，目前已经陆续设置了90处的标线人行道，尤其是学校周边的路型调整，更是被加倍重视，让行人好走以外，也是给学童一条安全的通学路。记者孙军高雄报道。台南市云林同乡会理事长，同时也是台南开基开山宫顾问施朝贵，在新春期间直角得到2万多斤的大龟王，并将它安置在西门路一段的空地，准备下个月放生布施。在高雄鹿埔清安宫庙方人员与神教的陪同，台南市云林同乡会理事长施朝贵日前迎回春节期间所取得的2万余斤五股大龟王，在大拖车的载运下，首先运抵民生路开基开山宫，向保生大帝进香，沿途吸引不少民众的目光。高雄田寮鹿埔清安宫主事清水祖师，每年正月初6，祖师爷圣诞都会举办起龟活动，而且龟王一年比一年盛大，由原先60斤。隔年增加到6000斤、1万斤，
到现在突破2万斤，而且今年同样是由台南市云林同乡会理事长施朝贵启德。咱鹿埔清安宫这只五国大龟王是咱当时是咱一个阿莲乡一个老师，伊拔了60斤第一次上市伊是拔了60斤啦当然第一当互伊的家庭真顺遂真平安，而且呢重点佫会大赚钱了后伊过冬伊总甲咱这只大龟伫60斤的当中，直接总跳起6000斤伊行完行6000斤所以咱鹿埔这只五国大龟王是对60跳起6000了后，就每年拢增加安尼一直互这有缘人呢来乞求咱市董事长今年是连总第2当伫遮嘛祈求啦咱清安宫咱清水祖师甲咱五国大龟王当来庇佑咱市董事长伊的事业会当安尼成功大赚钱合家平安。第一当就甲咱的祖师佮神君甲祈求你若对我倒来会使保庇关心每个人甲我关心的人拢会身体健康，家庭美满幸福。今年佫跋第2届首先爱感谢咱祖师的疼惜神君的疼惜嘛感谢咱鹿埔清安宫这主委洪主委咱石副主委佮这委员宜玲遮大家安尼甲支持。最主要是有甲神君讲嘛甲祖师讲，今年我跋到希望关心我的人甲我关心的人拢会赚大钱拢会赚甲有安尼龙年大发大事意理事长表示，去年祈求所有关心他与他关心的人身体健康，今年则是祈求大家发大财。目前大龟王暂时安置于西门路一段空军退员宿舍旁的空地，准备3月底放生布施，并捐给市府转发送给有需要的民众。记者林英根台南报道。高雄市凤山区忠义里爆发虫虫危机，上千只毛毛虫出没在公园里，甚至入侵周边的民宅，不但造成民众恐慌，甚至还有人因此皮肤过敏。凤山区公所也立即请厂商喷药，目前已经获得改善。上千只的毛毛虫出没在凤山区的公园，甚至沿着墙壁爬呀爬，入侵周边民宅。有附近居民为了清理毛毛虫，一个不小心，毛毛虫掉到脖子上，进而出现发炎红肿的伤口。因为我每天呢都是去散步啦，散步回来我就把它清一下啦，结果在清的时候，大概它掉到我这里来了，这里啦，这个被咬了。不只出现在公园里，就连附近居民的家中和车子都沦陷，只要爬得到的地方都陷入了虫虫危机。如果不小心被咬了一口，甚至还会奇痒无比，民众不堪其扰，怕毛毛虫的民众甚至吓到不敢回家。那个虫虫危机那个数量真的是爆表它那个虫虫都会寄生在这个树木上那么已经长大成虫，都到处都是在爬行，甚至已经有达到说已经爬到2楼，有发现它的足迹，甚至我们的所有的里民住，尤其是女性，那吓得都不敢回家，都在外面做借宿。虫虫入侵家园，民众只能拿起扫把本机来抵抗，几乎每一次都能扫个近100只，真的很夸张。今年的数量真的是超乎意外，它的整个每一个市几乎都每天早上它都扫了1笨斗。都几乎都说100-200只了市几乎加起来就大约出估起来就有1000只以上的那个现象的数量。不只是入侵家园，就连一旁公园里的植栽叶子都被毛毛虫乱啃一通，原本美轮美奂的小公园顿时成了虫虫的乐园。我们真的是非常的不堪的其扰，而且现在它的繁殖量已经大的，一直都是在啃食周遭的一些的绿色的植物。导致呢我们这植物呢有一些受损还是萎缩了，甚至是干枯掉。为了避免持续造成民众恐慌，凤山区公所也请树木专家协助防治，并请厂商进行喷药，以减少毛毛虫的繁殖与对住户的危害。那主要就是小白蛾
小白纹独蛾的这个幼虫毛毛虫，它是季节性的在产生，大概在初春这个时节呢，就会有这个幼虫的大爆发。那因为这个是季节性的东西，我们也有会同农业局来评估是否来更换这个植栽来减少这个幼虫的这个爆发的产生。由于小白纹独蛾的幼虫主要是季节性的爆发，目前怀疑可能是因为当地的植栽问题。区公所也会同农业局一同到场评估，要减少毛毛虫对于当地的影响。记者王仲凯、庄淑婷高雄报道。位在基隆马林的信义花秘密花园正值花期，上万朵信义花绽放美丽，让现场宛如仙境般美不胜收。真的是置身在美丽的仙境里面呢，置身花海中，宛如人间仙境。我还是第一次来，人间仙境的感觉那真的很难得，很难得。民众口中的仙境是七堵农友陈德郎所培育的秘密花园，以信义花为大宗，每年过年后乍暖还寒时盛开。主人说，今年开出上万朵，远胜前2年。从山下望上去，煞是美丽。今年的雨季天气比较好。所以它开的比较多一点，我应该有3万朵了。到上面还有2种，也有高杯、低杯，还有白色的。细心培育信义花20多年，历经多次失败，最终成功。一直到现在，德郎大哥依然在进行花种接枝。这是成功的一个例子像刚刚那个是小小的枝干就枯起来像这个就已经长了，那可能再过个2年。差不多就可以开花了。天天看来拔菜就看花，都很心情很好。这个信义花在我们这边真的是少之又少，它还有一些特殊的功效它是一个药用的植物。那我们想要请那个德育食品系管理系的教授姓蔡他有心想要把这个东西去提炼成精油。那我们是不是看能不能把这个信义花在它花谢了之后呢，再做一个利用那成为一个产品，再扩大它的一个附加价值。那今天真的很幸运，真的我们来也没有下雨看到满山满谷的那个信义花，各种颜色，还有茶花的衬垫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漂亮。除了信义花外，园内还有各式各样的茶花，其中一棵黄金茶花更是开满整树，金黄色的花朵在阳光下闪闪发光，非常耀眼。德郎夫妇欢迎民众来赏花，想赏花的民众要好好把握这2个礼拜，但请记得事先预约，以免扑空。信义花的秘密花园，记者蔡巧君基隆报道。去年大受好评的新北春分节将在3月23日、24日在新北大都会公园缤纷登场，以绚丽的大型舞台结合音乐、市集、美食，让参与的民众留下深刻印象。无论结局是喜是悲，走过千山万水，在我心里，你永远是那么美。记者会由麦帕蒂乐团开场演出，结合流行和爵士乐，改编swing节奏版的《爱如潮水》。经典歌曲《Can't Take My Eyes Off You》重新诠释，为即将到来的春分节活动音乐主题预告暖身。今年2024新北春分节主视觉和人气超话 IP 天天好事合作，给人舒服、轻松、自在的感觉。希望市民来新北大都会公园，就会天天好事发生。副市长陈纯进表示，春分节希望打造新北大都会公园专属的春天品牌活动，延续春日意象的大型艺术舞台，以及全台最大的春日市集。摊位数更从去年120摊再升级到150摊，集结北中部4大最夯的市集品牌，6大主题市集，来这里一次享受逛好逛满。今年也有北部、中部的4大这个市集的这个机构来帮我们组成150个摊位的春日的市集，可以说是全台湾最大的这个市集。它分成6大的主题，不管你喜欢不管是吃的或者是买东西，甚至是毛宝贝宠物相关的这些摊位它都会在那边呈现。另外一个去年没有的特色，我们今年
提供这个野餐套餐的这个预购的组合。我们有这个套餐组合你是事先预购，你全家就一起到那边，你就可以享受这个午餐在那边野餐就可以就地野餐。高安处表示，春分节活动现场的知名市集品牌包括了小瓜牛市集、好日市集、有趣市集、爱手创等等，融合艺术文创、异国美食之外，更响应环保，自备环保餐具享优惠折价5元，共同守护环境。另外，市府也推出限量超值1300元春分节野套组，内容物包括了主题野餐篮、熊肉森或河滨餐垫、保鲜盒、环保餐具组、市集折价券、防蚊液、饮料等等，超优惠的价格只要499元。而记者会现场也准备了一套由侯友宜市长亲签的野套组，1元起标，最后以1000元的价格售出。想要购买的民众可以上2024新北春分节官网查询。记者赵世渊新北采访报道。2024台北杜鹃花季3月闪亮登场，除了台北市花杜鹃外，今年还增加了绣球花和薰衣草，还有小木屋、大型机器人造景。配合大安森林公园建园30周年，主办单位首度推出限定活动，邀请民众一同迎接百花盛开的春天。与知名声乐家简文秀一起演唱《甜蜜蜜》，台北市长蒋万宣布，2024杜鹃花季正式展开，邀请国人一起来大安森林公园欣赏超过20个品种、21万株杜鹃花，还有2万盆绣球花、醉蝶花及薰衣草等各式季节花卉盆栽，享受满满幸福感。在大安公园里面就有21万株的杜鹃花，那在整个台北市，特别在城南的地方，我们有85万株杜鹃花，所以这一次我们规模更加盛大，我们让杜鹃花开满台北市的每一个角落。其实我记得在以前看过我们台大医学院荣誉教授谢丰洲，他曾经说过一句话：一个伟大的城市一定要有一个意象，一个文化。当大家到日本想到的是樱花，到荷兰知道是郁金香，来到台北，我们的市花就是杜鹃花。其实杜鹃它的赏花期会比较长，然后我们园内今年在大安森林公园里面，我们有布置了绣球花，对，让民众觉得说，来这边看是有幸福的感觉。百花争妍的美丽景象也吸引许多民众拍照留念，只说真的很美。开得很好啊，很漂亮，都什么花都就是看起来很华丽，就是开得比往年还漂亮。今年就是看得起来很华丽啊，很漂亮，心旷神怡。蒋万表示，杜鹃是台北市花，除了色彩鲜艳外，适应能力也很强。坚韧的生命力真代表台北市不只是一个多元丰富的城市，在面对外界挑战，更能克服困难，勇敢向前迈进。杜鹃花它的特性，也就是除了颜色鲜艳、美丽，而且它适应力很强，它的生命力坚韧，其实也代表台北市，我们不只是一个多元包容的城市，而在我们面对各项外在的挑战跟困境的时候，我们依然往前迈进，勇敢前进，这就是台北市，这就是我们这座城市。公园处方面也说，杜鹃花虽然容易栽种，但是因为花期长，要维护并不如大家想象的容易。杜鹃花其实是很辛苦的，其实它好种，可是在培育，因为它度夏天，这个夏天就是会让杜鹃花比较困难，所以我们有时候会用一些遮阴啊，或者是说会用其他的方式来让它可以把夏天度过去，然后剩下的其实它的施肥啦，或者是除虫啦，或者是说浇水，其实它最重要的就是水分，所以杜鹃花的水分管理非常重要。除了3大展区与小木屋、机器人等特色造景外，配合大安森林公园建园30周年，主办单位还首度推出限定活动——安森音乐派对，由青春活力的校园社团与街头艺人轮番上阵，
在周五到周日提供丰富的音乐飨宴。蒋万安也回忆，要不是前市长黄大洲的勇气，台北市就无法拥有这一座绿意盎然、生态丰富的大安森林公园。当时他承受极大的压力，面对各项的抗争。他告诉我，甚至他当时住在市长官邸，晚上还被抗争的民众包围。他说他的太太都告诉他不敢回家，但是他还是坚持做对的事情，也才让我们现在所有市民朋友享受这么棒的大安森林公园。整个花季一直到3月底为止，花季期间还将举办质感生活教室，邀请民众进行杜鹃花相关手作体验，欢迎亲子一起到大安森林公园近距离认识杜鹃花，享受 DIY 乐趣。记者张其腾台北报道。曾当过台南市和顺里里长，参加过议员的吴杰，淡出政坛后，于去年10月自创品牌，卖起一口水煎包，在成大学区以铜板价广受好评。业绩稳定后，现在除了开放加盟，每个月也和弱势学生分享。等待煎过的油滚后，放上冷冻水煎包，焖煮6分钟。最要紧就是控制火候，锅盖掀起来就是香喷喷的一口煎包，小巧可爱，再淋上芝麻就大功告成。看起来简单，其实都需要不断试验，掌握温度，才不会烧焦又不熟。老板吴杰担任过台南市北区6年多的和顺里长，也参选过议员。他淡出政坛以后，去年在南一中和成大学区开启这一间店面，只卖1款水煎包，吃过的都有很好的评价。是真的，又有芝麻，然后煎得很好，老板手艺很好，然后那个芝麻很多，然后皮薄馅多，汁也多，真的早午餐晚餐都好。以前那个水煎包比较大，然后皮很厚，那馅很少，那这个皮薄馅多，然后又多汁。学化工的吴杰开店最在意就是食品安全，同时在业绩持续稳定成长之后，也希望用餐厅等级的美食提供中年失业的民众加盟。虽然是用铜板价来卖，但是我非常注重食安，所以我有经过 SQF 国际级认证的水煎包，然后用益美的猪油来煎，用统一公司的纯水来煮，所以我们想创造一个餐厅级的美食小吃，而且是打造一个可以传承世代的事业啊，不要人加盟。尤其有一类中壮年银发族被 fire 掉的，现在工作很难找，景气又不好。在这时阵，我希望这个会当做一个事业来合作对社会人士，尤其而且对这附近的学生，我对食安的要求也特别高，而且我特别去卫福部去登录了这个有字号的，这是我创立这间店的宗旨。吴杰过去的经历让他累积不少人脉，店内还有和作家渔夫合影来推荐。在67岁以后，以成大博士班学生的身份在创业，以一包5颗40元的铜板价来欢喜经营，甚至已经开始分享做爱心回馈弱势学生。其实较早你若知影，我开过伫光复路开过花园情绪拼图专卖店。之后又开了一家叫五角冰铺，都是连锁加盟，拢我自己创立的。我较早有这么有凶，所以进口拼图，我要提供给他们1个月吃1包免费的，给这些低收入家庭的孩子，一中的学生。因为我儿子也是一中，所以我把他们当成我自己的孩子这样看待为了帮助弱势的学生所以我提供给南一中低收入的家庭。学校跟我讲有18位，所以我未来会每个月供给他们1包5颗的水煎包，免费来吃来享用，让他们也可以享受到这样的美食。虽然是小小的店面，不过代表吴杰重新出发，不管日后是否从政，都是走入人群，服务社会。记者郭文吉、何乔邦台南报道。
国父纪念馆2月26日起休馆，将进行52年来最大规模的整修工程。另外，艺文剧场表演中心大会堂也将全面翻修。会堂中使用超过40年的后台布幕控制室也首度在镜头前曝光，带您来看看。对啊，我们就利用这种来人工控制来用人工控制的方式。跟着剧场管理组王介豪组长的脚步，国父纪念馆大会堂舞台后方的布幕吊杆控制室首次在镜头前曝光。第3道升喽，第3杆降喽。一面按键降下布幕，一面还要大声提醒。在这里服务已经35年的陈明志说，这套使用逾40年的布幕吊杆控制室，可能是国内最老的一套舞台布幕设施。不但数十个按键全靠人工控制，工作人员甚至还得懂英文版甚至日文版的舞台专有名词。一般来讲，我们降下来的时候还会跟大家喊一下，因为要让他们注意说，降下来的时候，在下面的人要小心。那但是现在先进的话就不会了，因为它只要有碰到东西，它就会停。我们这不是完全人工。好，所以人要一直在这边盯着。对，人要一直在这边盯，而且一直要持续的按着。30几道你们怎么记起来？都有分一些英文代号，比如说这个是盐幕，然后这个是翼幕，然后还有所谓的灯光杆，还有天幕，还有天幕灯，还有眉幕，就是这些比较舞台上的一些专门的用语，听起来蛮复杂的哈。所以这个要有经验的才有办法做。对，因为他们有的甚至用英文，甚至用日语就跟你喊，那你必须要知道他要做些什么动作。这也是国父纪念馆进行开馆52年来最大规模整修工程的主要原因，就是希望提供表演团体更好的表演环境，也让国人有最佳的观影品质。这次我们国父纪念馆休馆要来进行整修主要是因为整修的幅度非常的大，包含我们全馆的这个机电空调的设备要全部更新。那当然，因为机电空调全部更新，当然就会那个电就没有办法供应嘛哈。那另外一个部分就是我们大会堂的整个设施基本上面都要翻新，包含了前台，然后观众席，还有后台升降设备，这些都要大幅的这个更动。中控设备当然就是维持一个剧场运作很重要的一个地方，那包含了有灯控室、音控室，那还有所有的这个吊杆啦、灯具等等，那这些东西都因为经过了大概52年的这样的一个风霜哈，那其实非常的老旧。那为了要因应符合现代剧场的这个需求，所以必须整体的思考。那我们也做了很好的规划跟设计。那要透过这一次的整修的作业来全部的来做一个更新处理。休馆后，国内外游客只能透过玻璃观看在正厅的国父铜像。配合整修工程，国父纪念馆从2月26号起休馆2年半。艺文展厅也不对外开放，因此国父纪念馆方面将推出线上展览及馆藏巡回展出，继续提供国人艺术欣赏服务。我们会想方设法透过现代科技的方式，让大家走进国父纪念馆。首先，我们目前已经开始在建置环境3D 内外的这样的一个场景啊。那将来所有的观众都可以透过网络，然后在电脑前面就可以走到我们场馆里面，看到我们馆内的设施，当然也包含我们曾经所办过的一些展览，那都会用这样的方式来做展现。那同时呢，我们也开始在建置所谓的线上展览，跟实际上面我们会把我们的馆藏品透过合作交流的方式办理巡回展，在台湾的各县市来办理展出。所以不管是虚拟的、线上的还是实体的，大家都还是可以利用这些机会来看到国父纪念馆的藏品。民国112年荣获台北市最多人造访的观光景点，国父纪念馆周边中山文化园区在景观改造完成后更值得一游，包括目前正值樱花盛开的三张犁支线怀旧步道及中轴林荫广场，其中能倒映出周边建筑的映池，更成为游客拍照打卡热点。包含了我们这个三张犁步道，现在正是樱花绽放的时节。那我们馆前面的映池也整理好了，那现在多的水雾跟映池倒影建筑的这个美丽的风光，现在已经变成很多人打卡的景点。所以基本上面，国父纪念馆所在的公园园区环境是非常完备的，所以仍然会是大家喜欢来走访的一个景点。
整个整修工程预计要花2年半的时间，希望在民国115年第4季完工，让崭新的国父纪念馆成为升级版的多功能场馆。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高雄轻轨是予以节制，从2月26日起正式收费，前5公里票价20元，单趟最高35元。收费当天正好是黄色小鸭活动的隔天，人潮锐减。不过整天下来并没有太大问题，只有7个车站临时出现刷卡异常。高雄轻轨试营运期间，免费搭乘的好康结束了。从2月26日开始收费，由于收费这天不是假日，再加上前一天黄色小鸭谢幕，正式收费第一天人潮比起以往的盛况少了许多。看起来人潮有变化吗？应该是有了。人潮有啊，今天比较少人啊，现在9点多了嘛，人比较少，比平常少很多，可能只有1成不到。对呀、那这样就是有可能是收费原因。收费一定是90%，是90%。虽然轻轨站的搭车人潮明显较往常少了一些，但是相对的，最容易塞车的月台刷卡机也减轻了不少负担。就算是一群人同时进入月台，也相当的顺利。我本来以为是有分进出，后来是没有嘛。其实就是这样，还蛮方便的，因为就是你人多进出站人多少的时候，这个空间其实是还蛮好弹性调整的，就比较不会塞车。虽然收费后影响民众搭乘的意愿，但是对于购买399月票的民众，就算改里程计费，还是一票吃到饱，坐再远都不在乎。因为我有买月卡，所以我觉得差别没有很大。我是没什么差别，因为我有买月票。原本的试营运期间，就在让民众适应上下车刷卡的改变。高铁公司也提醒搭乘的旅客，进出车站应于各车站月台刷卡机完成刷卡，如果没有完整的进出站刷卡记录，将会被锁卡。高雄轻轨今起正式收费，改采里程计价方式，票价最低新台币20元，最高35元。进出车站应于各车站月台刷卡机完成刷卡，若无完整进出站刷卡记录，将被锁卡。不过轻轨成员之后，也不是让大家每天坐着轻轨绕圈圈散心，绕一圈大约是90分钟。高铁公司也决定，若是单趟坐超过120分钟，还要再加20元。轻轨全线单趟绕行一圈约90分钟，若乘坐时间单趟超过2小时者，除车资外，将另加收20元逾时费用。高雄轻轨正式收费第一天，一切都相当顺利，唯独有7处车站出现验票机异常，无法刷卡的情况。所幸在高捷公司紧急查修后恢复正常。记者王仲凯、钟淑婷高雄报道。响应台南市百，安平灵济店日前举办月老祈愿活动，邀请还没有结婚的男女体验传统习俗，并在灵济店3元月老加持下找到好姻缘。许多议员以及市府的长官贵宾，双人一组扛着沉重的水缸，从庙城走到运河边，要来取得百年运河水，象征百年好合，让当天前来参拜的单身男女灌溉庙前夫妻树，为他们祈求好良缘。咱的运河在1922年开挖4洞，等于是做到今年大概应该接近100年啦，大概伫个98年啊99年这个中间，所以咱今年推广这个活动都要咱的个未婚男女来取咱这个阮取这个运河水，咱内面的原料是用咱的井水，井水兼水夹做伙，咱的人缘会搁较水，咱大家以后日子搁较美好安尼。重点是来拜月老的人会当甲咱的水这2项运河的水含咱庙内的水结合，来甲咱的迄个花圃满仓嫁好翁，跳菜购娶好某。庙方也邀请还没结婚的蔡中豪、周家伟、林依婷等3位议员，一起来体验这个趣味的习俗。满仓嫁好翁来未婚女士都会当谢谢平安，未婚的女婿拢嫁好翁吃健康，你讲好不好？灵济店这次的活动可以说是结合天时、地利、人和的超级加强版，能够让好姻缘加速来到。奉祀在灵济店的月老，
是安平地区唯一的月老神像，在地人称为有缘的月老。不仅有姻缘专业，人缘、财源也是他保佑的强项。庙方也希望透过活动鼓励大家结婚生子，也解决少子化的社会问题。记者张硕维台南报道。以上是今天的重大新闻，感谢您的收看，我们再会。